2025年9月16日2208台传综合分析报告。数据为 AI 自动搜寻网络仅供影片制作使用。日期2025年9月16日。总成交量35960.24张。收盘价27.10。当日价差0.10。外资买进0.00张。外资卖出0.00张。外资净买卖超0.00张。投信买进0.00张。自营商买进0.00张。自营商卖出0.00张。机构买进0.00张。机构卖出0.00张。机构净买卖超0.00张。散户买进35960.24张。散户卖出35960.24张。散户净买卖超0.00张。波段高低点分析。近期波段低点出现在2025年8月20日，价格为 16.50， 目前价格 27.10， 高于此低点，显示自低点反弹。近期波段高点出现在2025年9月11日，价格为 30.00， 目前价格 27.10， 低于此高点，可能构成阻力。关键价位分析，支撑与阻力。看涨 FVG 支撑区间 26.80-27.50， 日期2025年9月10日。看涨 FVG 支撑区间 22.65-25.30， 日期2025年9月8日。看涨 FVG 支撑区间 18.35-20.20， 日期2025年8月28日。看涨 FVG 支撑区间 17.30-17.70， 日期2025年8月22日。波段低点支撑 16.50， 日期2025年8月20日。机构与散户买卖超分析。最新日期2025年9月16日，机构净买卖超 0.00 张，散户净买卖超 0.00 张。最近5日合计，机构净卖超 11127.05 张，散户净买超 11127.03 张。机构与散户买卖方向不明显。综合判断与潜在影响。价格在高点下方整理，机构买卖不明显，处于观望阶段。目前价格接近支撑位 26.80， 需观察是否能有效守住。筹码与价格平等参考。区间震荡分析。本区间高点 30.0 元，低点 16.5 元，总震荡幅度 13.5 元，约 81.82%。高点在0911，距今5天，低点在0820，距今27天。目前收盘 27.1 元，位于区间的 78.5% 水位，整体属于回测压力区。免责声明：本报告仅基于零股之意 Zero-E Python 量化程式提供之自动化分析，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。投资有风险，决策请谨慎。